空调和家用空调的区别在哪里呢？虽然都是用来调节空气温度的设备，但是它们在设计、功能和应用上存在着显著的差异。工业空调相对于家用空调的话，在耐用性、稳定性还有冷却能力上是有显著的优势的。而家用空调的话，设计更注重外观和舒适度，像面对粉尘、高温、高湿等严苛的工厂环境，工业空调呢也能够稳定的运行，因为我们机器采用的是耐腐蚀的材料，确保了设备长期的耐用性。大汉风低碳节能空调可以实现精准降温，且能降低能耗成本，无论是设计上还是功能上都贴合工业需求。